解题基础知识效率，有一台3马力的直流马达，当连接于220伏特电源时取用15安培电流，是求该马达的运转效率为何？八题，这是一台感应机，因为你们现在对感应机是没有，这是一台电动机，因为你们对电动机没有概念。电动机它是透过轴送什么东西出来？送功率出来，它送三个东西出来，功率、转距跟速度。那我外面会加电压进来，没有特别说的时候，他讲的电压都是指外面送进来的电压，外面送进来的电流送到电动机里面去，这样可以吗？所以三马力是指从转轴送出来的功率，所以三马力是什么功率？输入功率还是输出功率？输出功率。好，这个三马力它是 T2。好，那一马力等于76瓦，那这时候再算它的效率就可以了。那运转效率 ，heat 就等于 P 一分之 P 二，它就等于220伏特乘以15安培，3马力乘以746，就可以算出我的答案了，0.68。我没有算了啊，这等于0.68我算了。答案为 B。